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J 国文电源教室。今天上是中油固元107年加油站干部电机机械填空题的4到6题。第4题，三项感应电动机进行夺转实验时的转差率为？那我们可以参考一下这个笔记。在这个躲住试验，我们要称这个锁住试验。锁住转子的时候呢 ，S 会等于1，相当于短路试验可测量满载铜损及阻抗。为何转差率会等于1呢？转差率是同步转速减掉转子转速，再去除以我们的同步转速。那当我们的转子被锁住，就代表着我们的转子转速等于0，所以会等于同步转速去除上自己，就是等于1。所以第4题的答案是1。第5题，一部6级25马力60赫兹440伏特的三项感应电动机，在全压启动时的启动电流为240安培。若改用这个 Y delta 启动，那启动电流 I 是为多少安培？那我们参考一下这个 Y 三角降压启动法，这边有提到这个使用 Y 三角降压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这个电流呢会是全压启动的1/3倍。所以说我们的启动电流就是用240去乘上1/3，得到的是80安培。所以这是第5题的答案。第6题，直流发电机换向时造成这个电刷后发火为什么换向？那我们看一下这边有提到后刷有火花。第2点这边后刷有火花叫做欠速换向。所以说第6题的这个答案为欠速换向。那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透过官方账号或是讨论区进行讨论。想要报名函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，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。那前面我们的 LINE ID 可以加入。今天课程就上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